为什么豆浆不要乱喝？我要不要告诉他，黄豆、大米、小米、花生就是国宴豆浆，核桃、花生、大米、红枣就是核桃花生露，南瓜、大米、小米就是韩式南瓜羹，红薯、燕麦、黄豆、红枣就是红薯燕麦奶，绿豆、大米就是绿豆沙牛乳，黑芝麻、糯米就是黑芝麻糊，玉米、大米、小米就是奶香玉米汁，紫薯、燕麦、小米就是紫薯燕麦羹，去皮花生、糯米就是宫廷花生酪。算了，我每天教他美食也不点个关注，我还是不告诉他了。